大家好，我是胖胖熊。在之前的视频中，我们介绍过 Final Cut Pro 内置了一套无版权限制的声音效果库。今天向大家介绍两种方法，把我们平时自己整理的音乐像 Final 内置资源一样，快捷方便的调用。如果你的声音素材来自专业机构的素材库，或者是你自己已经把收集到的声音素材分门别类的保存到了各个由文件夹组成的分类中，建议你这样做：先关掉 Final Cut Pro。在分类文件夹上右键选择创建替身，这个替身就是 Mac 系统上的文件快捷方式。点击屏幕顶部访达的前往菜单，选择前往文件夹，快捷键 Shift 苹果 G， 输入 Final 内置声音素材库的路径，回车，把刚刚创建的替身拖进来，改成你喜欢的名字，再次打开 Final Cut Pro， 在内置资源库的列表中已经可以看到新导入的素材了。如果你平时有听到喜欢的音乐随手保存到音乐播放软件中的习惯，建议你使用下面这个方法：打开系统自带的音乐播放软件，新建一个播放列表，改成你喜欢的名字，添加喜欢的音乐，然后回到 Final 中，选择音乐标签页，点击刷新播放列表，已经可以看到刚刚导入的音乐列表了。以上就是本期的全部内容，谢谢你的点赞和关注，我们下个视频见。